下圣域，有美人兮，窈窕之姿，文公典雅，贤良淑德。今册封梅氏为后，入主中宫，愿长相厮守，与子成说。请皇后娘娘下轿。过来，娇儿。皇后娘娘踩在奴身上便是。你在说什么呀？从初遇之起，她一直都是娇儿。即便落魄到废太子时，也不去正人傲慢。最尊贵的天子，怎么可以遭受如此屈辱？娇儿迟迟不肯下花轿，是嫌恶这个奴才身上不干净吗？那夫君让人把他拖下去斩了，给你换一个来好不好？我可以自己下轿。我偏要你踩着他过，吉时快到了。只要他能护你余生安好，这点屈辱，我甘之如饴。茫茫岁月，分不清何处是归期。踩着最爱的男人嫁给我的滋味如何？这份新婚贺礼，行吗？